完全是心情分享，欢迎回到小高兴的视频空间。那么今天带大家来看G1 Misfire 目标战士火炭。又是一期老物分享了。那么载具形态下的火炭呢，是特科幻的一个战斗机啊，座舱这块还是挺宽的，有点像苏34的感觉。尺寸方面呢，咱们拿出现在官方 D 级别的火炭来做一个直接的比照，连机体前部的压翼都是前掠翼造型的，这个确实非常科幻了啊。而机头这个地方的热感，这么多年过去了，依旧是能够正常工作的。从正前方来观察呢，由于机头分叉的感觉啊，所以特别像一个豪华游艇。其实老 G1 的玩具很多细节涂装都是通过贴纸来进行一个刻画，但是我这个玩具啊年头太久了，所以很多贴纸已经是不见踪影。那么背后明显是机器人的腿部翻上来做一个飞行器状态下的喷射引擎啊。那么底盘来看呢，收纳的算是比较到位了，看不到什么人形的部件，还有一个明文的介绍了，这应该是奥产的一个玩具，滚动性竟然是不错的。和很多老 G1 的玩具一样，火炭在载具形态下的表现几乎是无可挑剔的，特别是这样一个超科幻的造型啊，在当时来讲给很多小朋友留下了极为深刻的印象。变形是非常直截了当的一个思路啊，背部这个腿直接翻下来，是不是有点机器恐龙飞镖的意思呢？脚板再打直，这个站立起来就没问题了。那么手腕这一块向外翻的时候要注意啊，是比较紧实的一个手感，翻出来小臂正前方就会显得比较空洞了。最后要做的是把机头整个向后翻，头雕露出来，好了，咱们的火炭变形就完成了。人形状态下的火炭，这身板方方正正的，特别具有老 G1 的一个神韵了，摇晃起来一体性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这么多年过去了，能有如此的一体性，也就是老 G1 的玩具能做到了。头雕在老一辈的玩具里面算是做的比较精彩，细节也是很到位啊。只是人形正面来看呢，小臂这个空洞确实不大美观。那么腿部呢是显得特别长啊，旋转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各个角度的表现，色彩是非常的鲜艳，两条大美腿是挺抓眼球的。侧面来看，这背包非常的明显啊，如果不是有一个向后延伸的后脚跟的话，相信重心把握会成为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可能性，头雕是锁死的，竟然是完全锁死的。手臂转动向前翻，但是这个前翻是变形的需要了。手肘是超过90度，也是得益于小臂的空洞了。那么手腕呢，只能向上翻，并没有一个平转的可能性。腰身就是完全固定了。那么这个说到武器呢，我并没有它目标战士这个小武器啊，已经是不知踪影了。这么多年过去，大腿根部向前踢，这个支持力度还是 OK 的。向后踹呢，就要把这个机头给先翻起来了。机头里面呢还有空洞位，可以摆你一些小秘密。膝盖呢可以有一个很大的屈膝范围，大小腿是贴在一起，都是完全没问题，只是这个过渡呢就显得不大自然了。不过作为那个年代的玩具而言，有这样一个膝盖翻转的幅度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它甚至还能摆出一个单膝跪地的造型，老玩具能有这个 pose 的真的不多。那么尺寸方面呢，咱们依旧是先和现代化的 D 级别火炭来做一个直接的比照。另外就是请出标志性的 G1 玩具人狼，这老哥俩放在一起，画面真的很美啊。老物所带来的冲击是新品无法比拟的，简单的翻转就能实现不同形态的变化，是变形金刚的核心所在。老 G1 并没有因为技术的进步而显得沉浮，恰恰相反，他们的极简风格透着一种永不过时的大气。看着它，我不禁感慨，这世上有那么多精彩的原创玩具，怎么会有时间和精力浪费在盗版上呢？